做车保养没嘞？那个做过了，他说他不会地方是吧？毛红哥又过来了，给光复贵地方，光复贵地方，你该报我的啊。那边报。哎，叫我明哥的，看你带该报的，我给阿婆去去吧。啊啊啊！这么贵啊？哦。那个马车呢？车。等下，我差不多回来了，是不是？车子到保养的时间了，我该出去到城里去啊，给车子做一下保养啊。 芝麻的，嗯嗯，看着好看啊。嗯。那你要喝饮料吗？要橙汁还是雪碧？都可以。你要吗？嗯。应该不乐的。不乐。流动啊，对。